Lecture 2呢，其实我们这边算是大改了当初人家的教材，所以请大家打开这一个 project。接下来我们要来讨论的是这一个程式，我们直接来看一下里面好了。好，这个程式呢，大概有4个角色，有这位女士，有这一支麦克风，有这一个鼓跟另外一个鼓。总共4个角色。当这个角色被点击的时候，它会做下面这个事情。如果大家回去有看到这种粉红色的，就是音效类的指令，麻烦大家准备一下耳机或者是喇叭。回来看一下音效这边的积木好了。音效这边的积木呢，我们在之前讲的时候呢，我们只讲了前面3个，我们后面的这一堆通通都没有讲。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几个角色各自会发出什么样的声音。这个麦克风呢，是按下空白键的时候会。它会演奏一段简单的音乐。那这个鼓如果被点击的时候呢，会另外一个鼓被点击的时候会好。这边呢，我们第一个要讲的呢是 Scratch 的乐器系统。事先录好的音效之外呢，它其实是有一些内建的通用的乐器。这些乐器呢分成2大类。第一类型呢是敲击乐器，像这个，这些都是敲击乐器。另外一类呢是有一些像是钢琴啊，或者弦乐器啊。这些可以演奏音阶的，有音高的，这一类型的乐器，在 Scratch 里面算是另外一种。我们可以去设定这2种，所以我们先来把它挖一下。敲击乐器类的呢，这边写的是演奏节拍啦，我觉得说实话，中文你写成演奏节拍，它究竟在干嘛？这好像有一些难懂。简单来讲，它就是敲击某一个打击乐器。然后花掉0.25拍的时间。它可以选的这些乐器里面呢，有一些东西其实我有点难想象，像是什么呱呱、铁砂铃，这边是可以选择的乐器，敲击乐器。然后你可以指定它的节拍，就是它敲下去之后，下一个动作是隔多久之后执行。在这个时候呢，它会有重复10次，然后往回，好。也就是说，其实这一个并不是100%理想的那个执行啊，这边可能还会有一些小间隔，只是没有感觉而已。敲击乐器大部分是这样，然后中间可能还可以搭配说它休息多久，最后还有敲击乐器类的，接下来就是有一些术语，像这个地方演奏速度设为60 BPM， 有同学知道 BPM 是什么吗？就是60 bit per minute， 所以基本上它的中文翻译这样是不太及格的，就是演奏速度设为每分60拍，比较中文的。那60 BPM 我们就还要再去研究一下 BPM 是什么。反正这是调整整体的乐器的速度。那这边改变20，应该是说把这边本来60 BPM 改成80 BPM。然后它的演奏速度是可以查询的资料。好，这是跟敲击乐器相关的。好，那接下来呢，有音阶的乐器。好，有音阶的乐器，它的指令呢就会是演奏某一个数值多久。好，那这个数值它有实际上对应到的位置。好，那边点下来你可以选能不能够演奏不在范围内的数字呢？比如说这个最高好像到72，对不对？那73行不行？答案是可以的。所以当你有需要超过这个范围的时候，你就自行推断一下它是哪一个音高。乐器的设定呢，它就需要用另外一个指令来指定。那有一些我们真的也不太知道它的效果是什么，像是马林巴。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设一下。我们一开始这边设定成是什么？
哦，这好像没有设定些什么。不对啊，这个显然的有设定啊，设定在哪里？你刚刚不是应该有改变？OK， 好，确实有改变。好，内定应该是钢琴，我猜。这个大概是设定这一些东西的做法。好，那我们这边要说的是呢，这个程式我们要提的有几点，这些其实我们之前可能都有稍微提过了哦。基本上敲击乐器跟发出音阶的乐器。那我们这边要来提一下，各位同学有没有觉得这一段程式看起来比较奇怪一点？好，这一段程，其他的程式可能都还算蛮简单的，你看了就知道它的意思。这边就是真的去演奏，然后等待时间什么，这都知道。这边看起来也都很正常，都是一些大家知道他在干什么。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最不一样的。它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呢？它看起来好像没有很多指令，可它做的事情是有一些复杂的，相对来说它比较复杂一点。它怎么样达到这件事情呢？它其实靠的是资料里面的所谓的清单。那这个程式呢，我们偷看一下这个同学的程式码。好，大家应该可以看到它有很多个指令。好。刚刚那个例子基本上程式码很短，但是它看起来是可以做一长串的播音动作。那这个同学写的程式呢，其实他可以看得出来，后面有许多动作是蛮重复性的，比如说他在做移动跟下笔啊、停笔啊，移动、下笔、停笔。可是为什么他必须写出这样的程式码来呢？这个最主要的因素是这些坐标。它必须要一个一个写在程式码里面，它才能够做。它没有办法利用一些资料来处理这个事情。会写出这样的程式码，是因为还没有适当的工具来帮助他把这个程式码写得更清楚、更简洁、更有逻辑。好，那我们现在要教各位的同学，就是我们要透过第二种资料形态叫做清单，来辅助我们做类似的事情。以我们刚刚这个程式来说，它基本上是演奏了13个音，应该啦。主要依靠的是清单这一种资料，清单这一种资料。来储存一些你可能需要从外部做输入的资讯。那这些东西呢，它应该跟你的程式码的执行流程是有所区隔的。程式码我们大部分在描述一些动作，描述一些动作跟这些动作执行的方式，而比较偏资料的部分呢，像是乐曲的音高跟它对应的节拍长度。它应该是资料，我们应该要有办法用资料的方式储存它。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段程式码写了些什么。这程式码可能中间这一块有一点长，我们等一下需要各位同学大家可能还是开起来自己看一下上面写了些什么字。好，这个程式呢，它用到了一个变数，2个清单。首先这个 i 呢，小写的 i 在很多程式语言里面呢，常常拿来做变数的名称，尤其跟一些重复的东西会有关系。好，那翻译成中文呢，其实我有点不太清楚 iterator 怎么样翻会比较恰当啦。有一种翻法是很专业的翻法，叫做迭代器。简单的来说呢，我们在重复做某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会希望知道我现在在做的是第几次，所以这个 i 呢，你可以想它来记录它是哪一个 iteration，哪一个回合。第一个回合，它要去查第一笔资料；第二个回合，它要去查第二笔资料。它的逻辑大概像是这样：每一个回合呢，它要去查询音高中的
比如说第5个回合要去查音高中的第5项资料，去查出节拍中的第5项资料，拿来演奏这个音阶。所以我们可以透过在这个音高跟节拍的地方，这个地方有一些加号这个按钮，它可以新增一笔资料，然后输入一些数值。或者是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修改它的资料，比如说我们第一拍刚刚是半拍这样可能是个半拍，我们可以在这边把它延长，比如说把它改成5.5拍好了，这可能就会很长。来，好，大家可以知道5拍是有多长的事情了。你可以透过这个样子输入资料，这是一件事情，可是你有没有觉得所有的资料都这样输入，有一些没有效率，或者是说这一个画面就只允许你储存的，就是显示这么多资料，你要再弄多一点比如说我后面再加个几项，它就还需要透过这个卷轴去看了。好，所以其实这个地方你可以透过这边的图形界面来修改资料。但它还有一些东西是很有用的功能，请按一下右键。右键这边有汇入跟汇出资料。那我们先来试着汇出资料好了。好，那我们这边汇出的资料可以是存成文字档的格式，就是有一个节拍，存档之后我们就会在桌面上看到有一个文字档，里面记录了刚刚那些资料，所以现在资料是第一拍有5拍那么长，我们是忘记把它改回去了，0.5才对。那总之呢，现在这个样子就是有一笔节拍的资料。那音高的资料，它也可以透过刚刚这个方式用汇出的，我可以把音高也汇出来。各位同学可以在这个地方把音高的档案打开来看，它也是一连串的数字。然后在这个地方呢，它的视觉上好像是用空白隔开，不过呢，它其实不是真的用空白隔开，它的格式其实是一笔资料是一行。为了要证实这件事情呢，让我们打开 Word。好，我们现在这边有一个 Word， 那我们可以开启一些文件，比如说桌面上应该有几个文字档，那请各位选文字档。你大家可以看得到节拍跟音高。好，你把它打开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其实它格式是用换行的。这边就要稍微聊一下，因为一些历史的悲剧性因素呢，这个世界上文字档大概有2-3种是还比较主流的。好，这些文字档它都受到了打字机的影响。打字机基本上就是有一张纸夹在这边，然后这边有一个打字头。那在打字的时候呢，按一个按键，它就会敲那个字上去。可是我们要打字，打完一行之后，总是要换行嘛。那换行的时候，打字机会做几个动作呢？它会做2个动作。第一个动作是让纸卷一下，就是进入下一行。第二件事情呢，它要做把打字头归位。这2件事情都要做，它才能打下一行的第一个字。那 Windows 系统继承它的前身 DOS 系统，它们都是古典打字机，它需要有2个字来代表换行跟把打字头归位。苹果呢，在 Mac OS X 以前，就 OS 9以前，他们会觉得这个我只要把打字头归位，就代表我要打下一行了嘛。我没有真的纸，所以我不需要去做那个卷到下一行的动作，所以它只用了1个字来代表下一行。接下来呢，还有另外一群人用的是所谓的 Unix 系统。Unix 系统就是说我只要下一行纸我卷了一下，我就知道我要打下一行了。我何必把打字头归位呢？你下一行就是要从头开始打嘛，所以它也只用了1个字来代表换行。那我们用微软的记事本打开这个档案的时候，它需要有只卷一下跟打字头归位才能够代表换行。所以 Scratch 它存出来的档案是 Unix 系统的，它只有只卷一下，各位看到的是这边没有换行。但如果你用 Word 打开文字档，你就会发现它每一个都是换行。Word 是比较商业用的软体，它比较能够吃各式各样的文字档。毕竟作为一个人类，我知道我看到了一个打字头归位，我看到了一个只卷一下，我都知道它是换行。我如果看到只卷一下跟打字头归位2个东西连续出现，
我也知道它只有换一行，因为这3种系统，刚刚那个说法通通都是成立的嘛。我看到换行，就是看到有一个只卷一下加打字头归位，或者是看到只有打字头归位，或者是看到只卷一下。好，但是有一些软体呢，他们不太习惯这些外国风俗，就是对 Windows 来讲 ，Unix 就是外国风俗。这种情况下，它就不会正常的显示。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去输入透过这个记事本或者是 Word， 透过文字档来输入资料的话呢，比如说我们想要输入1、2、3、4、5、6、7，像这样一笔资料，我们存个档。那我们这个资料如果要汇入 Scratch， 我们就需要用换行的方式来存这些资料。如果我今天用的不是换行，而是空格，好，一样是1、2、3、4、5、6、7、8。这个时候如果我汇入资料，我就会发现它完全就是一笔资料而已，因为它只有一行。虽然它看起来跟那个 Unix 风味的文字档蛮像的嘛，格式蛮像的，那只是因为在记事本里面它显示出来的并不是标准的文字的格式。用适当的软体开，你就会发现它是有换行的。所以这边只是要告诉大家呢，如果我们今天要透过文字编辑器，就是 Windows 内建是记事本或者叫 Notepad， 那请你们用换行的方式来输入这一些资料。我相信在文字编辑器里面，绝对比在这里好做资料输入跟修改。因为这边在弄的时候其实是很麻烦的，有一些时候甚至可以用 Excel 来做这些事情，好像这样就都汇入好了。如果你们有需要使用其他的音乐或是曲谱，那你们可以自己去制造这些东西。同样的道理，这个同学在那边写的程式码非常非常的辛苦，在这份程式码看起来非常非常辛苦。这一些位置，如果可以的话，它也可以把它写成一份清单，比如说 X 坐标清单、Y 坐标的清单，然后透过清单的方式来取得那些资料，它的程式码就会大幅度的变短，变得好阅读。如果你们知道有清单这项工具的话，那清单这个工具呢，会是我们后面上 Python 一个大的重点。Python 在处理这些清单资料的时候是非常方便的。到时候我们就会花很大力气跟各位说有哪些工具可以用。好，那我们回到 Scratch 这边来，关于一个清单它能够做的东西呢，它就可以有新增、删除，那甚至指定某一个东西加了某个东西是第几个它有新增、删除、增加、替换这些都是对资料的处理。它要去存取资料去把资料读出来的时候，它用的是这种形状的积木，它可以指定是哪一项虽然你这边点一下，可能你有什么第一项、最后一项、随机一项，但你这边还是可以直接打数字的，直接打数字，或者是利用一个变数 i 来存取。大家看一下这程式码，应该就会理解。那当然也可以选它有几项，或者是判断说它有没有包含什么样的资料。那这一些都是清单可以做的。那当我们有需要自行建立清单的时候，你可以透过程式的方式去产生，你也可以透过我们刚刚利用外面的文字编辑器来产生。只要记得它的资料每一笔都是用换行来隔开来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是关于清单的部分。当你们有需要的时候，可以回来参考这份程式码。当你们需要做一些按照特定顺序去执行的资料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一份程式码作为蓝本去做适当的修改，就可以得到你要的效果。这个 project 要告诉大家的。各位同学，我们再复习一下 Scratch， 它是一个事件驱动的程式。也就是说，基本上它程式呢都是因为有一些事情发生之后才开始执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鼓，它是被点击的时候会执行，这个也是，这位女士也是点击的时候会执行。那他们的程式都可以同时执行，可以同时执行的程式我们叫做 concurrent， 同时在流的意思。同时在执行的话呢，它其实会造成一些问题。在这一个程式里面呢，所有会同时执行的程式，基本上他们没有
任何的资源冲突，他们的动作都是各自独立的，不互相干扰。好，那我们接下来要看一个会互相干扰的例子，请各位同学点开这一个 project。这个 project 要展现给大家看的是，如果你去同时改变一个东西的状态，你可能会看到一些不预期的结果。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这一个程式呢，它也会展示一些事件重复发生的时候 ，Scratch 会怎么样进行。好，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程式有哪一些积木。先看一下，当我们点击绿旗的时候做什么样的事情。我们开始执行的时候呢，我们先看一下它清除所有的效果。好，这边效果主要是颜色，并且把 Scratch Cat 定位到-200，也就是这个位置。程式码就只有这3块，所以第一块绿旗按下时它做这件事情。这个程式的变形，我们之后的讲解还会再用到，但我们先熟悉一下这一个。除了这个初始化的动作之外呢，它有2个好像我们蛮常用到的事件类型。好，第一个是当空白键被按下时。空白键按下去之后呢，它会先移动到画面的左边，然后花3秒钟滑行到画面的右边。滑行完毕之后呢，颜色改变20，也就是彩虹的顺向颜色改变，红的就往红橙黄这样子这个顺序去换。所以刚刚我们看到的是橘子猫，现在变得有一点点黄绿色的猫。另外一个程式是，当这个 Scratch Cat 被点击的时候，一样它会定位到左手边，然后接下来花了3秒钟做滑行到右手边。好，这2个东西看起来动作都是一样的。那接下来它的颜色会改变-20，也就是它颜色变化呢是彩虹的逆向。好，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是橘色，它应该往红色变；黄绿色它要往橘色变，绿色蓝色也是往前变的。好，那跟空白键按下去是不一样的。好，所以我们知道这2个操作之后呢，请各位同学开始准备玩这个程式。请各位同学把这一个地方放大。好，我们为了确保大家都看得到。好，那我们第一步呢，先做初始化，我们先按绿旗。基本上我们现在只有2种事件我们要操作，一种事件是我们按空白键，按空白键的时候，它会从左边滑到右边，颜色变成黄绿色。再按一下呢，它又从左边移动到右边，它变得绿色。好，再按一下，再按一下。好，反正它基本上它颜色的变化就是这个彩虹的顺向。好，所以它从橘的慢慢变蓝。好，如果今天是滑鼠点击的话呢，点击一下，它一样会左边移动到右边。好，再点击一下。好，移动的方式跟刚刚用空白键去按是一样的，只是颜色的替换它是相反的。好，这边都是最初级的，一开始没有干扰的情况下。好，那接下来各位同学，我希望我们做的事情是开始连续按空白键，毕竟每一次它都要3秒钟才会移动完毕。好，到这边呢，我们先观察到第一个现象。这件事情是什么呢？当你正在执行空白键按下时的那一段程式码，空白键在被按了会怎么样？它当作没有感觉到。好，也就是说，今天空白键被按下这个东西呢，如果它触发的这个程式还没有执行完毕，同样一个事件不会再触发同一块程式第2次。目前我们看到现象，这是一个合理的解释。但是它是不是真的这样？我觉得应该没有错，应该就是这样。所以我们目前的理论是，当我们这个空白键按下去，它触发这一块程式的时候，只要它没有执行完毕，同样一个事件不会触发它第2次。好，这个是按空白键。那接下来，请各位同学拿起你们的滑鼠，去点击 Scratch Cat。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如果在移动中，我再点击它，它会不会再去执行第2次？显然会嘛。好，所以滑鼠点击的事件跟刚刚空白键触发的事件，它们的效果是不太一样的。一个呢，不会被同样的事件再触发第2遍。
而这一个滑鼠点击，如果成功的话，我们找一个颜色变化比较大的。现在它是这个颜色，好，如果我现在再点击一下，它如果顺利执行完毕的话，它会变成是橘色。如果我再按一下，它顺利执行完毕的话，它会变成红色。好，可是我现在就开始不让它真的执行完毕。好，我不断的按它，如果它原先的程式还有在执行，等它过了3秒钟后，它应该要能够变成红色。也就是说，滑鼠点击它会触发同样一个事件去执行同样一块程式，并且把那一块程式原先执行的部分停下来，直接丢掉。不然的话，在这个过程中，过了相当多秒钟，它应该要变成红色了，可是它没有。好，只有它执行完毕的时候才会。好，我们现在再按一下绿旗，把它归零，颜色归零。以上是空白键跟滑鼠点击，就按键跟点击，它的事件它那样写，但是它在做的事情不太一样。请你们之后在使用的时候留意一下，它会有这种效果。毕竟一个事件它只是触发嘛，至于它触发之后会不会执行，或是会怎么样的执行，它其实是要看它是什么样的事件的。空白键跟滑鼠是不一样的。所以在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做出了一些类似的东西，有一些不预期的结果，很可能只是因为它这些细节藏在里面，没有告诉你而已。那接下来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一些属于灵异现象的部分。首先，请各位左手在键盘上准备按空白键，右手抓着滑鼠，准备点 Scratch Cat。首先，我们先用滑鼠点 Scratch Cat， 等到 Scratch Cat 移动到画面中间的时候，请各位同学按空白键。好，那你们将会看到这样的画面。请问各位同学，刚刚有没有看到一只红色的 Scratch Cat？ 我们可以再执行一次。我先点击 Scratch Cat， 等它跑到一半按空白键。如果你们看到一只红色 Scratch Cat 在它跑第2次跑到萤幕的一半的时候出现，这是正常现象。那我们接下来要给各位一些解释。好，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一下，当角色被点击，当我们滑鼠点 Scratch Cat 的时候，它会做3个动作。第一个动作是把它移到画面的左边去。第二个动作呢，是它花3秒的时间，慢慢的把 Scratch Cat 画在这个轨迹上，从最左边到最右边这个轨迹，能够画的时候，我就去计算它应该在哪里被画出来。画了3秒钟，到这里为止。等它到达了终点的时候呢，它就会改变它的颜色。以我们刚刚先点击的话 ，Scratch Cat 应该会在这一个程式执行结束的时候变成红色。那原先效果应该是它这样子滑过去到底，变成红色。我们现在这边呢，有另外一个程式在同时间被执行。这个程式是当空白键被按下时，它会去执行。第一个，把 Scratch Cat 设定到最左边去。第二个，开始把 Scratch Cat 画在这一个轨迹上，它会去计算我现在在哪里以及终点在哪里，然后这个3秒钟，中间的每一个重画我就把它画在我要的那个地方上，过程中它所在的那个地方上，在这个过程中它都会不断的去修改它的 x、y 值，修改好了之后中间有重画就画出来。所以各位同学这边合理的解释是什么？我有一个程式在修改 Scratch Cat 的 x、y 值，它的位置。我有另外一个程式，我也在修改 Scratch Cat 的 x、y 值，我们都在做修改。空白键也在改，角色被点击也在改，角色点击在改，空白键也在改。可是只有一个人的会被画出来，只有一个程式的会被画出来啊！因为负责重画并不是这2个程式，而是 Scratch 本身。
那 Scratch 它只会去维护说这些程式去修改 Scratchcat 的 x 值啊、y 值啊，它只在重画那个周期的时候，把依据它现在有的资料画出来。既然这些时间有2个程式再去写同一个资料，那谁会得到主导权？一般的程式世界里面是没有保证的，除非你有设计好。好，那一般的原则是，当你做这种事情的时候，就是一个坏设计。你不应该让2个人有办法去修改同一笔资料。那在 Scratch 这边，我们要做的事情是先观察。所以刚刚的剧本，当我滑鼠先点击，再按空白键的时候，谁获胜了？如果是滑鼠点击获胜了，那它应该会按照滑鼠点击的剧本，从左边一直跑到右边，然后变红。变红之后呢，才会按照空白键按下的剧本，从中间开始继续往后跑。好，但是我们看到显然不是这样，对不对？我们看到的是滑鼠只掌控了空白键按下去之前的这一段时间，后面 Scratchcat 的位置全部由后发的空白键抢走了。好，也就是说在同一个时间里面呢 ，Scratchcat 它的位置被2个程式去做修改，后修改的人就获胜。好，在这边的话呢，因为空白键是后发生的，所以空白键获胜了。那类似的，如果我们今天先按空白键，再按滑鼠点击它，它会发生类似的效果。目前为止，我们的推论是，这2个操作并不是由它是什么样的操作来决定谁抢赢，而是由这2个事件谁先发生、谁后发生来决定谁先去写那一个 Scratchcat 坐标。我们这边看起来就是后发生的人后写，所以后发生的人的现象才会在画面上。而至于 Scratchcat 颜色的变化，因为它没有同时间做修改嘛，所以先发生的就会在中间把颜色画出来，后发生的再把它补回原来的颜色。所以即使我今天先用滑鼠点，再按空白键，好，滑鼠点呢，它还是会先画出来给各位看。如果我今天先用空白键，再用滑鼠点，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到颜色先往红绿色那边变。那这个是你们在设计同时执行程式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事情。当你设计了一个程式，它有可能有几个事件同时修改一笔资料的时候，它有可能会发生你不预期的结果。通常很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如果发生这种事情，类似今天看到这个现象，请你们去检查一下是不是不同的程式去做了同一种类型的修改。即使像这个好像感觉上并不是同一个类型的修改，它好像没有很指名道姓的说我要修改 x 坐标、修改 y 坐标，但是不要忘记了，就是这一些动作它的本质就是修改 Scratchcat 的坐标跟面向的方向。所以当你有这种长时间做修改的指令，你们都要很小心。最好只有一个来做。所以如果有多个做游戏的时候，当你有多个按键或是多种事件可以改变 Scratchcat 坐标的时候，你们就要去思考要怎么样实现，最好把这些修改位置的东西集中在同一个积木里面去做。不要多个人做，那可能会弄出你不预期的结果来。好，那这个是这一份程式。我们再来看一些比较灵异的现象。我一边做我一边讲。首先我按了一下空白键，然后点了一下滑鼠，再点一下滑鼠，再点一下滑鼠，再点一下滑鼠，再按了一下空白键，再点一下滑鼠，再点一下滑鼠，再点一下滑鼠。大家可以看得到，如果我先按空白键点滑鼠，点滑鼠，再按空白键，再点滑鼠，再点滑鼠，再按空白键，有一些时间你会发现滑鼠点下去它根本不会动。这个其实有可能是因为某一些程式它有没有执行你也不知道。因为他们都在抢同样的资源，所以期望你们实际上写程式的时候回避一下这个事情。在这个时间点，你们没有什么工具可以帮助你们做比较好的设计。如果大家很有兴趣，可以去修资工系的作业系统，他会讲比较多这些如何去设计一些程式，避免这种所谓的竞争危害，有多个人要去抢一个资源，然后
去写的时候，事件发生的顺序会影响到一些有的没有的事情。这一个东西我们再顺便提一下，同时执行的时候会发生所谓的竞争危害。强烈的建议各位，如果你不很确定，就尽量避免这种写法哦，让修改一个特定资源的程式码只有一段同时在执行。刚刚那一个东西呢，我们后面这边有一个是之前助教帮忙在做补充教材哦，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打开来看一下，这边有一些范例程式可以做参考跟比较哦。那清单详细的用法这边也有比较完整的描述哦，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来翻一下哦。那这边就在强调是说，因为历史因素，就是Windows 的记事本不会显示出换行，当然你们在用的时候，请你们自己把它打成换行的格式。好，那这边也有我们刚刚示范的那个问题。那这个是大概我们刚刚讲的东西可以补充的部分。那这个是关于第一个化学的说明的部分。